因为大港国家公园等丰富生态人文的淡市阿南区，近来发展快速，人口已经突破21万人，会当讲是台南城市成长的缩影甲代表。10月9号这天，嘛是阿南区历史性的一刻，因为伫台北驻大阪经济文化办事处处长引荐，来自日本熊本县甲佐町的代表，双方的正式签署友好交流协定。其中吴伟铁嘛亲自到场见证，向前阿南区迈向国际舞台重要一步，了要伫文化、教育、体育等多方面展开全新的交流。未来在整个城市的发展上，阿南区可以说是台南市的一个典型跟一个代表。因此呢，非常高兴，也非常欢迎有这个机会，能够跟这个甲佐町能够进一步在文化、教育以及体育多方面全面的展开交流。到命名上也能够有甲佐町的这个命名，来彰显两个城市的一个友好的关系。台湾、日本、甲佐町签友好协定，这是阿南区第一个国际交流的城市啦，我想发展。为了深化甲日本的友谊，台南市持续推动国际航线，预计年底进前会有台南到熊本、台南到 Okinawa 2条新的航线，包括日后阿南区新的道路名嘛将以甲佐来号。区长强调，两地的签约不只是仪式，更是一种承诺，要互更较侪人看见阿南区的吸引力。台南新闻阮吉采访报道。